通知下去，今年禁止燃放烟花，都老实点。收到领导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通知下去，禁止燃放烟花，都给我看着点。哦，好的好的。上面通知禁止放烟花，但可以看着点放啊。上面通知不准放烟花，看着他们放。不是，叽里咕噜说啥呢？听不懂。一年比一年旺，放。